新冠肺炎得了以后呢，是哇，不是这样就结束了，还有是长新冠。最常见的有分2个症型，蛮多的。在台湾，因为湿气重，有痰湿的症型。对，它大概已经解隔离之后，可是它还会咳出那种又黄又浓的一个老痰。哦，对，对，那甚至有些人他诱发那种皮肤过敏。通常第一个我们一定要戒掉吃辣的，然后太热性炸的辣的也不要吃太多因为那咳出来的痰真的你会看到说又黄又浓，那个都还在发炎。还有甜的特别吃甜的也是，甜的东西很容易生痰甜的东西不管是胃食道逆流，或者是痰湿的体质，一吃下去就很容易生痰。痰湿痰热体质饮食就要特别清淡。我会推荐几个食疗比如说烤橘子，